我的宝贝嘎嘎，你看蝴蝶飞得多好玩，我有飞吗？好，好，好，妈妈让你飞。哎，哎，哎，飞喽！哦，飞哦，嘿嘿，飞哦，哎，哎，哦，飞哦！来，吃个果子吧。不，我还要玩。 妈妈，你再陪我玩。小宝贝儿，妈妈要去摘果子了，不能老陪着你玩啊！去找小朋友玩啊！不，他们都不和我玩，我找不到朋友。嗯，听妈妈话，会找到的。哎，去找熊猫哥哥玩啊！去吧。不，我就要你陪我玩。我走了啊。妈妈，你可早点回来呀！哎，我给你采个最大最大的果子回来。 吃！哎呦！那玩什么？玩爬树吧，谁先爬上树梢就算赢，输了的在地上打三个滚儿。我来当裁判。不，你得让我先爬3步，不然我不跟你玩。嗯，好吧，就让你先爬3步。预备。 瞧你那又胖又笨的样子，还想跟我比？你太骄傲了，赢了有什么了不起？还讥笑人家，关你什么事儿？不要你管。嗯，哎，有本事咱们比下坡，看谁赢。这么高的树我都赢了，还怕下坡会输给你？ 你赖皮！你赖皮！你赖皮！嘿嘿，嗯，老鹰在哪儿？又是你，老是捣蛋，瞧，把我孩子都吓坏了。以后谁还跟你玩？真淘气！真淘气！以后不跟你玩了。你们不跟我玩，那有什么了不起呀？妈妈就我一个宝贝疙瘩，你们不陪我玩，她会陪我玩的。 生我的气吗？啊啊！哎呀，橘妈妈，别过来，树上有柴狗。哎呀，妈妈，我怕。孩子们，快打起来！柴狗，快打，拿它！ Wow! 谢谢你们救了我的孩子，谢谢。不是熊猫哥哥救了我们，不是小猴打死了豺狗。你们都是勇敢的孩子。不，我不好，我老爱捉弄你们。有错改了还是好孩子，是吗？我们全家都要谢谢你们。 谢谢熊猫哥哥，谢谢金丝猴哥哥。我来，我们做个好朋友。